看来，一条牛仔裤好像就这么短一点，它跟做长裤没有区别，甚至比很多长裤它做的还要那个。就你看到深浅不一的地方，它全部是需要手工去擦的。我们会说它其实会有真正上面是做的很正规的话，它其实有好几道工序上，其中有一道就手擦的这种。你看它带口袋的这个地方的做工是吧？里面它加了个小安全裤在里面的，你的皮肤接触它正码正拍，卡码你再去拍大，这是花妹穿的那个效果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穿吗？我穿，等会我穿就不够卖了，只会出现两种效果，要么就退光了，要么就是不够卖的。针织应该是加不了了。你就非要我穿，我穿了等会退完了你负责啊！你真是柴米油盐一点都不想进。卡码的话，有肚子胯看卡码拍大，妹妹穿 S 号的，妹妹95斤。刚刚健姐穿的针织那个能拍的就是现货。它粉色没有了吗？粉色可以啊。是的。粉色你让文英妹稍许加个15件 S 嘛，5件 M 号。它是 M 没有了。加个几件吧，你加个几件上去。文英姐12号链接粉色 M 加的。我的吊带呢？给我一下。哎，我这小裙是不是还没上？我的上衣都卖光了。这小裙来货了吗？来了。这也可以搭一条吊。我上面配什么呀？那上衣都卖光结束了吧？就那个撞色的。哦，对啊，我撞色都卖完了。我怎么觉得月底下单还结束不了啊？裙子你刚刚拍到就现货哦，裙子。卡码可以拍大的裙子，有肚子胯看卡码拍大。是现货这个裙子。但没看好啊，等会扶我一把，他们要退光了，你等会记得扶我一把，他们非要让我穿。我看，等一下我穿出来谁退掉的，谁退我打谁。你们让我穿就不能退货，我这只能卖出去就不能退，听到了没有？你说不退我就出来，就你非要让我穿，我穿出来的话谁退我打谁，我跟你讲。你说不退我就出来，你要退的话我就不出来了，好不容易卖的。卖完了没有退得到你啊，就这么的。我这只有卖出去的，没有退回来的啊，没有退票。反正我穿衣服不好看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不穿的原因。这个我穿是真不好看，就你们非要让我穿，我是胖的那种啊，就是骨架大的那种，最近还胖了5斤。你最好不要让我穿，就妹妹们她们穿其实更好看一点的，你就非要让我穿，我穿不好看，所以就是我最近又胖了5斤，我都不想穿出来了。你就昧着良心讲吧。我最近真的胖了好多了。我穿你就买，你真的是油盐不进你。反正你就油盐不进，我不听。你没退吧？这个应该我好像做了400件，不就500件吧？正码正拍吧。这个你可以搭你自己的小 T 啊什么的都可以啊。这个牛仔裙我觉得反而它不显肚子，它里面有一个小安全裤的这个，我就穿了一个黑色。我110多斤，在镜头前你就这样看吧。其实我最近好像又长胖了，我脸上的肉我给你看一下，就我的手就捏它，我的肉都快凹下，就捏凹下去了啊。但你们穿应该是比我好看呢，镜头前我好像显得挺壮实的。刚牛仔裤吗？等等吧，刚刚牛仔裤。这个你好像拍到的现货吧？卡码可以拍大哦，正码正拍，卡码可以拍大。花妹给他们看一下，这是你来让花妹给你们看吧。小吊带让小妹给你们看一下小吊带的，还有一个黑色的吊带，妹妹给你们看吧。裙子是无弹的，卡码可以拍大。吊带不用刻意拍大啊，吊带你们不用拍大的，
正码正拍，我觉得这个吊带它其实挺显瘦的，这个小吊带。他们俩90出头一点吧，我直接就110，挺壮实的啊。卡其色卷边后面等加单结束的话，你就可以拍到了卡其色的。对，小裙子也能拍到就线了，小牛仔裙。这个牛仔裙它一点都不短的，我们